已经增强为强烈台风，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是300公里，10级风暴风半径100公里。而随着它未来会逐渐的朝台湾的东南部海域这一带移动，因此呢，目前这一报的在海上的警戒区域以及陆上都是有增加。在海上警戒的区域，目前的范围呢是在台湾的东半部海域，还有巴士海峡以及整个台湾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。而在我们的陆上的警戒范围呢，原先是在台东以及恒春半岛。这一报也增加了花莲地区以及屏东地区。随着它的逐渐接近，在今天的晚间之后呢，整个陆上的警戒区域会大致涵盖台湾的本岛的所有的范围，而在我们的海上呢的风浪都会明显的增大。在今天的下半天开始，整个东半部、北部的雨势也会明显的增大，提醒大家要严防强风豪雨，以及海面上面的作业船只也要严加戒备。我们来看到在台风附近的云图，我们从卫星云图上可以看到，其实台风附近呢，它的暴风范围是相当的宽广，对流也都相当的旺盛，而它的外围云带呢，也逐渐的在接近到台湾本岛附近。目前在台湾附近的降雨大致还没有比较明显，以迎风面附近为主。不过随着它的外围的环流以及本身逐渐的接近到台湾上空，在今天的下半天开始晚间的时候，北部宜兰花莲的雨势就会加剧，而在西半部地区，整体降雨雨势比较增大的情形会比较往后一些，大致是在台风的中心比较接近到陆地，甚至登陆之后，在中南部这一带的雨势才会比较增多。